我敢大赌，你不知道奥地利阿尔卑斯山是20千多冲动植物的家园。让我们探索更多。想象一下，高耸的白雪皑皑的山峰，绿色的山谷和清澈见地的湖泊。停顿，这就是奥地利阿尔卑斯山所提供的。停顿。如果你喜欢徒步旅行、滑雪，或者只是欣赏壮丽的景色，这里简直就是人间天堂。但等一下，还有更多。停顿。您知道奥地利阿尔卑斯山绵延1200多公里吗？停顿。就像从圣保罗走过去里约热内卢，还有更多。我们也不能忘记迷人的高山村庄。停顿。想象一下舒适的小木屋，美味的当地美食，友好的当地人也愿意分享他们的登山故事。停顿。这看起来像一个梦，对吧？还有一个有趣的事实。暂停。大格罗瑟南山高山公路，这是欧洲最高的山路。停顿。对于任何冒险家来说，这都是必看的景点。